月下獨酌，李白。這是 Gimino 為 LibriVox.org 所提供嘅錄音。2007年5月，中國廣州。月下獨酌，花間一壺酒，獨酌無相親。舉杯邀明月，對影成三人。月既不解飲，影徒隨我身。暫伴月將影，行樂須及春。我歌月徘徊，我舞影零亂。醒時同交歡，醉後各分散。永結無情遊，相期邈雲漢。完。LibriVox.org 嘅錄音都係歸公眾所有嘅。